我是米娅，我来为大家背唐诗咯。我们今天要来复习的唐诗叫做《春夜喜雨》，作者杜甫。好雨知时节，当春乃发生。随风潜入夜，润无细无声。野径云俱黑，江船火独明。晓看红湿处，花重锦官城。我的成语就背到这里。如果你们要背成语的话，或者是那个唐诗的话，都要有那个韵味和押韵，要慢慢的背才行哦，要有用心才会背会一个那么难的唐诗哦。三百首，拜拜。